全油，全油，全油，全油门。放开，放开，放开，等一下看，头要不要剪？头盔 OK 吗？头盔换没事，头盔让这个大哥帮你看一看，镜片帮他装上去，镜片掉下来了。阿婷，你过来这，嘴巴疼不疼？我知道你油门大了，你自己要控制，因为你这个车太轻了，你轮胎压不住，你知道吗？这一块你就怎么也扣不进去。哦，刚才，怎么两位弄？这种修翼头盔你最懂了吧？它边上是有个卡扣的，要掰一下的。那我怎么我不会弄呀？那个不能搬的，那是这个，对，是这个。这个机构如果可以弄的话，我就直接把它给卸下来不就好了吗？啊，晓得我来了，子，开始扣着，就这么高。走走走走，又没有动力了。等一下，等一下。你看看是不是刹车线？我告诉你是什么原因啊？这种卡丁车，它就后轮单侧有一组刹车，而这一组刹车如果过烫或者手刹线到达正好他认为是一个断油的那个位置，好了，你刹车明明是放掉的，但是你踩油门车子不走，切断动力，就这么傻瓜。它的车速快，它的车又轻，它的人又轻，所以它容易滑，而且它的那个小车的整个前后轮的胎宽是没有大车宽的。当然，越滑其实对他来说越挑战自己驾驶里面的细腻。再给他2圈，绝对把阿挺超掉了。已经抽头了，抽到内线了。哇操！阿挺这一下狠的我不给面子啊！干掉阿挺，干掉！漂亮！你知道为什么他连续2次在这个弯里面 spin？ 因为他刹车重了。他刹车重，他为什么会 spin？ 因为刚刚我不是说的吗？这个车是单组后轮制动，只有一组制动。你踩得过狠，你踩得过用力、过度用力，这个刹车力度过了之后，单轮抱死，另外一个轮还没有抱死，就直接 spin。AD 没害，他几次 spin 之后，在这个点他增加了记忆，他增加了记忆之后，我下来直接会跟他讲，你在那边你刹车力度过重了，你下一轮的时候，你提早一点释放。我刚刚其实教他那个方式，对于他来说难度太大了，不应该这么教的。对于他这么大的小孩，还是要讲慢进快出，你讲究快出弯。你不要去拼那个刹车点，拼那个刹车点拼到后面，他做不到这么细腻，失误率反而高，非常容易 spin。啊，又来了，阿不姐，这个刹车点拼的还是太重了，这个我要让他提早刹，提早就刹下来，很稳的速度进弯，提早开油。